原来这才是船锚的真正作用。许多人以为巨型船只是靠锚插入海床来实现位置固定，但其实并不是。你想想，一艘几十万吨的钢铁巨兽在风和洋流中仅靠一个铁钩子固定，那几乎不可能。那船锚起什么作用呢？现代常见的是无杆锚，一个很重的锚冠上带有可调角度的锚爪。当锚落到海底，在水平方向受力时，它的铲状锚爪会自动翻转并钻进海床。当然，这得看海底配不配合。如果是坚硬的岩石，几乎没法使用，锚会直接滑走。长满海藻的海底也不行，表面像地毯一样光滑。沙地稍微好一些，能插进去，但不一定抓得牢。最理想的是粘性强的泥或粘土海床，锚爪能像利爪一样深深嵌入。但即便如此，锚本身仍然不是主角，真正的主角而是不起眼的锚链。在大型船舶上，锚链长度可达数百米，它由高强度钢制成，每一个链结的重量就能达到160公斤，总重量可达几十吨。虽然锚本身重达20多吨，相当于15辆普通汽车的重量，但它的作用其实很简单，就是固定住锚链的末端。随后船会继续放出大量链条，因为目标不是让链条绷成一条直线，而是让链条自然铺展在海床上，在海底和船之间形成一个沉重的弧形肚子，这条曲线叫做悬链线。这个悬链线有2个惊人的作用：第一，大量链条躺在海底产生的重量与摩擦力本身就像一个巨大的压舱物；第二，也是最聪明的地方，它充当了一个完美的减震器。当风浪推动船体时，船并不是直接拉动锚，它首先要抬起这段沉重的锚链，大量能量被消耗在克服链条重量上，链条逐渐被拉直，像一根巨大的橡皮筋一样吸收冲击。等力量真正传到锚时，已经被大幅削弱，只剩下温和的拉力。如果没有这条曲线，任何突然的冲击都可能直接把锚从海底拽出来，形成刚性冲击，这一刻的拉力可能达到几千吨，所以悬链线才是锚泊系统的核心秘密。那怎么知道锚链放多长呢？一般初链比为水深的5到7倍，所以放锚前会先使用声波回声测深仪测量海床深度，确认海床位置再落锚。那怎么知道链条放了多长了呢？秘密就藏在链条上。锚链按段制造，每段约27.5米，每段的连接处会涂成红色，两侧链结则涂成白色。白色链结的数量代表第几段，一对白色是第1段，2对是第2段，以此类推。这是一个简单、可靠、纯机械的标识系统，船员只需看一眼就能知道放了多长了。那又是如何收锚的呢？这时需要驾驶船头朝驶向锚所在的位置。与此同时，船头的起锚机负责收回链条。当船移动到锚的正上方时，链条变成垂直方向受力，这种向上的力会抬起锚杆尾部，像杠杆一样把锚爪从海床中撬出来。所以下次当你看到一艘巨轮静静停在港口时，你就会知道它正在进行一场精密的力学博弈。